非洲无花果树的秘密根系王国在遥远的非洲大陆，有一片广袤而神秘的丛林。在丛林的深处，屹立着一棵巨大无比的无花果树。这棵树就像是这片丛林的守护者，它那粗壮的树干、茂密的枝叶向周围伸展着，仿佛一把巨大的绿伞，遮盖了一大片土地。村子里有个名叫小琪的孩子，他对这棵无花果树充满了好奇。每次经过树下，他都会仰望着那繁茂的枝叶，想象着树顶的风景。有一天，小琪听村里最年长的智者说，这棵无花果树的根系可不得了，它们蔓延在地下，就像一个庞大的地下迷宫，根系的长度竟然达到了120米，那可是相当于40层楼那么高呢。小琪的眼睛一下子瞪大了，他怎么也想象不出那么长的树根在地下是怎样的一种景象。小琪决定要去探寻这地下根系的秘密，他带着自己心爱的小铲子来到无花果树下。他先在树的周围仔细观察，发现地面上有一些微微隆起的地方，他想这下面会不会就是树根呢？于是他小心翼翼地用铲子挖了起来。挖了一会儿，他看到了一条粗粗的树根，就像一条沉睡的巨龙盘踞在地下。小琪兴奋极了，他顺着树根的方向继续挖。随着挖掘的深入，小琪发现这里简直就是一个奇妙的世界，树根与树根之间交错纵横，形成了各种各样奇特的形状。有些地方树根拱起，形成了一个个小小的洞穴，就像一个个动物的树屋。小琪想象着，在夜晚的时候，那些小动物们是不是就会躲进这些温暖的树屋里休息呢？突然，小琪听到了一阵滴答滴答的声音，他抬起头，发现是从树根的缝隙里渗出来的水滴。这水滴在树根的世界里就像魔法一样，它们沿着树根的脉络流淌，滋润着周围的一切。小琪好奇地用手接住一滴，那水滴凉凉的，仿佛带着树的生命力。正当小琪沉浸在这个奇妙的地下世界时，他隐隐约约听到了一阵轻柔的音乐声。这音乐声像是从树根的深处传来的，又像是周围的空气在轻轻哼唱。小琪竖起耳朵，想要听得更清楚些。那音乐声越来越清晰，仿佛在召唤着他往更深处走去。小琪顺着音乐声的方向，在错综复杂的根系中穿梭，他来到了一个特别的地方，这里的树根闪烁着淡淡的光芒。在光芒的中央，小琪仿佛看到了一个小小的身影在跳动。小琪揉了揉眼睛，想要看清楚，可是那个身影一闪就不见了。小琪心想，难道这就是传说中的树根精灵？小琪在这个地下根系王国里待了很久，直到太阳渐渐西斜，他才恋恋不舍地从地下爬了出来。回到村子里后，他把自己在地下的所见所闻告诉了小伙伴们。小伙伴们都听得入了迷，他们都想去寻找那个神秘的树根精灵。从那以后，小琪和小伙伴们经常会来到无花果树下，他们期待着有一天能够再次遇见树根精灵，探寻更多关于这棵神奇无花果树根系王国的秘密。